我告诉你，比内地的那个十块钱的还要难吃，超难吃，好难吃啊！不吃啊！不吃不吃啊！烦死了！我们现在呢就来到尉犁西人，现在呢就有一点饿了，就来这边吃饭，肚子真的好饿。现在呢吃饭都有八折，好便宜。Listen to the mariachi play at midnight. Are you with me? Are you with me? 出来啦，我的肥牛，酸辣粉。他吃了那个叉烧饭。一个地都唔知波同你讲，你冇谂，佢只食鱼翅先饮嘅，都得。这样一个人，系咪真要咁？肚子好饿。可以冲过去，小学生都食啦，绿灯系饭。威尼斯人真的是好多东西打折，吃那个肥牛。这个酸辣粉的肥牛酸辣粉就是要55块钱，然后送一个例汤，之前都没有送汤。我这个怎么好啊？告诉你，比内地的那个十块钱的还要难吃。还要？我这边啊，你坐过那边啊。这个酸辣粉超难吃，我真的不想吃了，这个面难吃到烦死了，好难吃啊，好难吃啊，不吃啊，不吃不吃啊，烦死了，你要回叫一个辣尾饭了，要重新叫一个，哎，那么贵都买了纸，吃了十片这个鱼片。我现在呢重新叫一个饭，因为刚刚的面真的是难吃到不行了，就叫了这一间叉亚河饭，叫这个比较保障，因为澳门的话了真的是烧鸭啊、叉烧啊什么东西的，这些东西都是很保障，一定会好吃的，不像其他东西一样，就是不是本地的感觉，就是好难吃。就叫了这一个，好像很好吃哦。那就重新点了一个这一个叉烧饭，然后就可以满足我的胃，因为我挺大吃的了嘛，这么难吃。现在呢，我都要吃这个叉烧。都是澳门的叉烧烧鸭比较好吃，比较保障。来澳门吃新的东西真的是要谨慎。烧鹅这个，旁边看我们，刚刚那个重要几钱啫？几多廿蚊啊？真肉，佢唔会用声音噶。不怕的，都买没弄咯。他现在说你要去哪里？他说要那个车，喂，50块钱一个小时啊，这里拍车。现在呢，我都吃饱了，就陪他们再逛一下街，都回去啦。喜欢我的朋友记得关注我哦。我们下次再见。还有啊，你们就是想我走什么店的，帮你们看这个店的话，你就在我下面留言，进我的那个群。
好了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